子，八爪鱼，哇，虾，这么多大长鱼啊，再来个鲍鱼。小两口先别吃了，听说你家海鲜不错啊，新鲜又实惠，快赶紧给我来200块钱的。大姐，你要200块钱的，你吃得完啊？200块钱不就那么几包海鲜吗？在咱们家一张都用不了，咱家还要找你呢。来，大姐给您介绍介绍啊。嗯，老公啊，先别吃了，给大姐介绍介绍。好的，好的。大姐啊，在咱们海边啊，海鲜都是白菜价，这个啊是咱们家的扇贝肉。三包这样的大个带黄的扇贝肉，三包鱿鱼脖，5包400克的，2包深海章鱼须，2包无壳乌龟虾的花甲肉，再来上2包这样的蛏黄肉。今天啊，你给小妹点个小红心，小妹送你2只大澳鲍，满满一大箱，一共14包，只需要2.9，还包邮呢。哇，这么多！